我发现总有人说自己累得跟狗一样，你们看看我哪里累了？你们看看，仔细看看，我累吗？啊？开什么玩笑？拿我打比方，人家可不累，好着呢。哎，你说有事跟我说，啥事啊？我只有一个黄百花似的猫朋友，不就是我吗？咋了？我上午看到他媳妇儿跟别的猫在一块儿，我不知道怎么跟他说。啊，你说，兄弟，我只能这么委婉的告诉你了，别想不开啊。不是你瞅啥你啊？你动我个试试？你感冒？哎呀，快来人呀！感冒了，快点来人啊！行了，起来吧，给你200块钱。多少？200？不行！哎呀，快点来人啊！感冒了，今天没个3万5万的机会。哎，我不喜欢看，我通通不喜欢看。这都推荐的是什么呀？这全部都是大长腿美女，就不能给我推荐点猫猫狗狗的啊？我滑，什么？这都是这个月都换了3张钢化膜了。我说怎么感觉中间这头跟旁边两头长得好像不太一样呢？这不狗剩子吗？仗着自己长得跟猪一样，到处蹭吃蹭喝。你算是活明白了啊！我就想问一句，你要不要脸？